兄弟们，奥迪的老车还能不能玩？如果说你现在要考虑入手的情况下，哪几款值得入手？入手以后呢，这个一款车能花费多少钱？毛病多不多？如何整备？才哥用一条视频给大家说清楚。如果你考虑只是找一款性价比高，一共花不个几个钱，并且呢，在这个新能源的过渡阶段呢，我开个几年那我下面跟你说这几款也要收藏好。如果车况好，可以直接入手。比如说Q5这个车按这个车的大小来讲在全系车里边，不管哪个品牌里边它把好东西都用上去了。四驱quattro对吧？再加上它这个底盘的系统包括它变速箱都非常抗造，尤其是8速的 Q5 3代的EA3.8发动机，这一款 Q5 你开了以后吧，就是你会告诉一个通病是啥就是你这么大小的车你再找不着比它好开的了，后遗症留下来就。这一款我很推荐的。等会儿逻辑盖子 A6 里边，如果预算够没得选指定是它 A6 C7 PA 3.0T 16年到18年的这一款车我再强调一遍，是奥迪的所有的车里边最舒服的，不管是动力也好，这个车的底盘的柔软度来讲都非常舒服，日常开比 A8 舒服。你要跑高速，当然肯定是 A8 比它更稳一些。3.0T 的 A6 和 2.0T 的 A6不是一台车。我这句话可能会得罪一些开4缸车的大哥们我说的是实话因为啥？6缸车的 A6 3.0T 的是吧？第一呢，车身重量不一样，这个车的动力都不用说了，肯定不一样，四驱系统不一样，悬挂系统不一样，所以说这个车你开起来的质感真的不太一样。当然整备起来比4缸车虽然要高一些毕竟6个嘴吃饭跟4个嘴吃饭它肯定是不一样的。你像这个机械增压这一款咱们要整备我说几个非常容易被大家忽略的就完了。你像机油机滤什么这些咱就别讲了，保证这个店老板心不黑，用的产品是真的，换油换干净是吧？加油加够就 OK 了。你像这个车我强调的就是买这台车你肯定就是因为机械增压、动力以及四驱系统这2个东西也是我比较最关注的所以说要保护好四驱系统的油液，一定要定期更换。如果说你不知道它之前换的时间和这个公里数，那你到你手里就别用它的旧油把它更换好，用原厂的型号对的，用标准的方式去更换。油底壳该清理的清理，滤芯该更换的更换，后桥油、分动箱油都要更换。再就是这个机械增压的，机械增压也是这个车的灵魂所在，保护好里边的2个散热器要清理，一是要清里边的积碳。2就是要测试一下机械增压泵头的间隙，机械增压的油也要换掉。这样的情况下，你动力这一块、机械增压这一块100年不坏。这款车你要想开着舒服减震器10万公里以上，大概率哪怕它有回弹，也基本上很小了，没有这个柔软的那个质感了。减震器别的牌子别考虑，原厂配套的要么就贝士登的。你要换一个什么蒙诺的或者别的牌子，你装完以后上车就不舒服。A8 里边再挑一款第4。PA 也是神作吧，动力系统跟Q5的变速箱一样8速的，发动机呢跟这个 A6 的3.0T 是一样的，也是机械增压。就到现在这一款 A8 也是唯一这一批 A8 可以和7系 S 能 PK 一家伙的。如果说你想省心，日常开的多的 A6 的 C8 公里数都少，现在20多万10大几万都能淘一辆，但是淘车一定要找专业的人帮你参考一下。然后还有呢，你看比如说经典款的这一款官车 A6， 它不是为老百姓造的车头，所以说用料我就不太多讲了。之前经常说，如果说这个钱真富裕，并且对 A8 的12缸的感兴趣，这也完全可以入手但是如果想入手它，你真得问问我不然别踩大坑。你看我们停车场这么多奥迪，你们喜欢哪一款打到评论区。我是专修奥迪的才哥，15年专车奥迪，疑难杂症，修奥迪我。